霍春阳，天津美术学院教授、美术馆馆长，天津美术家协会副主席，中国艺术研究院博士生导师。好，这一节课讲一讲草虫、花鸟鱼虫。在画草虫里边，齐白石画的是比较多，有的讲当然是他不是他画的，这点不重要，但有的呢是比较工细的，他在草虫里边画的那种这种骡子、扑棱窝这类东西画的是相当好，是吧？就是用的很简练的笔墨，就给人感觉他这个很逼真，但不匠气，是吧？就是有的那个特别工细，画的特别工细。特逼真了以后也不一定好，是吧？说这样呢，就是说，在表达一个物体的里边，还是要有讲内涵，是吧？还是要主张一个以少胜多。王雪涛画这个草虫也是比较很出色的，画的比较巧。画的还是很生动。这蝴蝶。这是一个
这几种不同的姿态。蜻蜓，画这小的东西很微妙，就是笔上面水分要严密控制。小蜜蜂，这个严格说起来，这种变化。
请听。草虫就这些吧。好。这个我们在历史上的一些画家画草虫，有的画的很好的。我在这样的还是不擅长，是吧？偶尔画一点，是吧？希望你们能够找那些更好的范本去学习，是吧？这叶子是写出来的。这个草虫这个题材，它是好像还是不能够以它为主，
作为一种花鸟画里边一种点缀，啊，它有点活物，啊，显得有生机。说在画草虫的时候，还是要应该的细心的观察，在表达上边，就是说，在草虫的表达上的格调，仍然是我们应该追求的。年年有余。经常我们的年画里边，杨柳青年画里边也有这种题材，是吧？连年有余，啊，有这个莲花，啊，鱼搁在一起，这就是说，这是一种我们对生活的一种寄托。这个是经常见的题材。
当然，这东西不是一个画特别逼真。要桂鱼，也可以染一点淡淡的草绿，这样呢，就是说哈，增加一些，让它丰富一点。这平常小白条、小鲫鱼等等，这个就说属于这种类型的。这个画鱼的时候，我们要平常要注意到，在笔墨上面，就是说，实际上仍然是怎样去表达的丰富，以少胜多。同样要注意到刚柔相济，软的地方
就让它给你感觉着，就当然说有腮的地方，它比较肉比较少的地方，肉多的地方，这如何去表现？表现，当然说不完全是一种真的，但是实际上到笔墨上面，它体现一个松紧强弱方圆，这个是这样的一种变化，虚实的变化。实际还是我们寄托在一个鱼身上的形象，是我们画别的、画梅花所需要有的、画兰花所需要有的东西的道理，在里面也有所体现。
这个它就是要一种气氛，要有空间。这个发挥未必都是那么理想。
好，今天这个草虫。